美国要求72小时内关闭休斯顿中领馆，中共紧急烧毁大量文件。美国国务卿蓬佩奥访问欧洲，美英两国联手对抗中共的格局开始成型。台湾没有新增确诊个案，但国际疫情险峻，香港与澳洲移出缩短检疫名单。台股指数在台积电的加持下再创30年来新高。更详细的新闻内容，请锁定新唐人亚太晚间8点新闻。